变形玩具好像金行还没开够，这期来看日版的金古桥军械铺定制，它是拥有3种变形模式的。简单看一下包装盒泽塔，这呢就是金古桥的机器人模式了。3种模式啊，机器人模式，第2种是分离模式，第3种是坦克模式。里面呀有2份说明书，一份中文版，一份日文版的，一共有4个部件。第1个是核心飞船。第2个是它的腿部部件，是可以滑动的，有轮子呀。第3个胸部部件，它的手臂是可以折叠的，还可以打开，手臂还可以弹射哦。打一下怪兽，原来是开始就好像没对好位置呀。好了，不欺负怪兽了。接下来看最后一个头部部件，现在呢是分离模式，分离模式下的音效给大家听一下，按住这个按钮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咱们安装第2个模式，准备好核心飞船，对准孔位，在尾部安装，最后头部部件安装在前方。这就是它的坦克模式呀。坦克模式下的音效我们来听一下，先长按切换模式。最后一种呢，就是机器人模式了。腿部呢就变形好了，安装上半身。最后一步，头部安装。机器模式金古桥安装完成，弹射手臂。最后的音效呢，就是机器人模式的音效了，长按按钮。它的音效啊都听完了，每一次的话都需要长按来切换模式哦，我觉得还是非常有意思的。你们喜欢这只金古桥吗？好了，大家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